求个人，我要求他去这个劳作。你老辈子有个跑道吧？我的天！你那个直播效果又像一个日本人，不是中国人。他就是有点小出调。主播，你说我直播搞那么个形象，会有人？要去那里有镜子照了看一下。搞我直播间有那么多人在玩吗？看见他们是回调。扫狗我也不敢扫狗。我们红姐不行，刚在那个。就是查到。啊，晓得，天命老大晓得，天命老大。我说你叫你盖章，就是那么个搞点灯儿，点到都那么照一下。什么？你不搞啊？你明天把这些东西搞起来啊！我先下的。可以，先去陪宝贝儿。我没有啊，我下来跟你老辈子聊聊天啦。你个30几岁的老辈子，你们家他4米厚大是不是？啊？你们有4米厚啊？那我肯定跟你老辈子4米噻，是不是？你那个直播效果，陈博还是找个师傅，去学点真本事的，搞点杂技。那必须要有天才，要有口才都行。但是关键是那是要有一定的那是属于技术。要有天赋，没挣钱搞你像那个锁头跳啊那么些，你那个锁头的那个三毛。哪个三毛？他是有一些真本事，这种好跳。给他穿一试。我们说实在的，那个秋天老大哈，你像我们那个年龄，那么天生本来就是，你说那个说出那个是三毛，那比你岁数也不还应该大。他本身天生有那个天才噻，他有那个艺术噻，就说简单点儿，他没搞直播，他有那个艺术。过得关。睡觉，点子水喝多了。有些东西，像你们给我提供那些意见非常好。好，哪个地方的？那不全是这。就把老辈子关进去。老辈子，给你做个生意，要么有才艺，要么有财力，不来，那不能放出来不行，关一晚上。没得财力。不是忘记，那硬是那个在搞涮火的，那前头还搞得满城风雨。有那么一个想不起那个唱那个香烟爱上火柴，不是他，张震，哎，总有晓得张震，他那是唱歌都出了名的，他唱一首歌是出名的人，他能火吗？跟美颜开得像懒型，脸上白花开得白得像懒型似的，那直播间唱得不了啊，后面还站几个。那就宽个几十颗100颗。W 在一起都是打车那个，那没懒用。那曝光的那些等级刷到50、60级的、50、60级的开播还没有我直播间人多，我懒话没得，我可以那么说。你人气这个时候都还有那么多，还20-30多个。那我那是瞎的，我还没做直播效果，稍微得点志气吧，我至少都70个人。一步一个脚印，不要一想天开。哎，对，这大理说的很正确。只能说像那个天明老大呀，像那个像熊总啊，给我们提供的那个直播效果要改进，慢慢一步步的改进，在直播间增加直播效果，慢慢改善那个直播效果。我认为你那个效果，就是现在那种效果，它是可以流量带不起来呀。这该还要那个调整一下。对呀，
耍你愿意都是情怀，我耍对耍的都是情怀。这个老大，你因为我是个男人，我是男人，包括秋天老大也非常的支持我，天明啦，还有很多老大在我直播间都属于情，对不对？这是实话。因为男人为什么你们看到我开直播，我也放得下面子，我也能吃苦，不然的话流量他没直播间没这么多人看。